我也是去了邻居家才知道洗洁精可以挂在墙上用，就不会像之前堆在台面乱糟糟的，不好做卫生了。把这里打开，往墙上一吸，扣就牢牢都固定住了，自带可调节卡扣，大小不同的瓶子都可以上墙收纳，用力按压也不会掉。侧面的小挂钩还能放着洗刷工具，这样瓶底再也不怕藏污纳垢了。卫生间装几个，洗发水、沐浴露挂在上面，用起来也超方便。